好了，到你们来说了，你们相处这么久，对你来说说他缺点吧。第一天来到晚上这儿的时候，我失眠了，然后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啊，打呼噜啊。因为他头一天一晚上没有睡，门一关他就打呼。对，你这样子太破坏他的偶像形象了吧？他打呼是属于那种喊的那种吗？不是，他打呼是可以听出来有唱功的，有腹部的这种腹腔、胸腔共鸣，那种浑厚的感觉。你这说的很狠呢，这个是吗？接下来牛场就是不用客气的，随便讲。就是很爱花钱，很多东西不需要买的东西他都要买。你看又在吐槽我。这里有没有哪个东西是汪苏泷买回来的？打个比方，洗碗的地方，我觉得放洗碗液就够了。洗手液是放在厕所里面的，他就硬要2个地方买洗手液，然后就这我可以接受哎。这个我觉得要哎。你看，你看，因为做饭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会马上用，对啊，手会油啊。所以这儿得有一个洗手液，对吧？哎，谁选择的买香皂啊？是因为洗手液他不让买，他因为太贵了。可是，好，没有，我跟你说，那个盒还是他自己要买的。盒对啊，那不然香皂放哪儿？买香皂一定要买盒啊！哎，是这样子的，那个你就弄湿它，然后这干粘在上面，它干了就在那边，然后你洗完手的时候，然后这样搓，上面那个就可以用了。你是这样用香皂的哈？对啊。天哪！哎，蒋劲在我们这儿的时候，感觉还蛮理直气壮的。到你那儿怎么觉得都是理亏？下回他来，你们帮好好批评他。哎，室友其实在一块儿住的时候，包括你说做家务什么的，时间长了，每个人都能够直逼到对方最隐秘的。当然，对，如果作为室友相处，这点特别重要。就我先告诉你，我有底线，我的这个底线，谢谢你，请你不要碰。你如果碰了之后，我可能会抓回来。还没说完，哎呀，咱们假设一块儿住的时候，那公共空间，麻烦你洗完澡之后，把你的拖鞋擦干了之后再出来，路全是水印儿。这种我很讨厌。哎，你们俩用厕所会擦干吗？擦干哪里啊？擦马桶吗？不是啦，就洗完澡了之后，是在里面擦干自己出来，还是说走到这个外面胡同里？哎呦了，神经病啊你！王姐，你这样